今天我们主要聊一聊的是我的职业。我做过很多的事情，我把一些经验分享给大家，就从小时候开始说起。然后这个视频的长度应该不会很长，我会把重点写到这个空余的地方。首先就说第一个吧，我觉得对我人生最大的一个改变是我小的时候，我是89年11月的射手座。我读小学的时候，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就是97年、96年读的小学吧，具体日子不记得了。就是我在读小学的时候，经历了那个98的世界杯，然后那个时候有小浣熊的那个梁山，那个《水浒传》的108将的卡片，还有奇多的三国的卡片，还有那个大的泡泡糖、宠物小精灵的卡片，这些。我甚至都还在我的那个柜子里，就是这些卡片，在我小的时候是我人生的第一桶金，就是在小学。具体的事情实在是太长了，简单点说吧，就是，当时我通过集卡片，然后去我的舅舅家，我的舅舅家在光谷，当年的光谷那个还是一个没有怎么发展起来的光谷啊，就在现在的 K11的附近那一片。都还没有发展起来，就是以华工为主的那一条路。然后我的就是在小学里头当老师，我在里面得到了98世界杯的一张得上的卡。这个得上的这张卡，在我们青山的这个区域是没有的。我当时就用了在那边烂大街的卡换了青山这边很多的卡，就是说我用一张这边没有的卡。换了那边烂大街的卡，再把那边烂大街的卡换了这边烂大街的卡，也就是说，其实我根本就没有花很多的钱去集卡，我就把不同区域的卡片进行了流通，就是青山区的这一版和汉口的那一版，还有武昌的那一版，还有光谷那一版都不一样。就是小的时候我就明白了一个道理，这叫做信息不对等，或者是版本不对等。我就像一个中间商一样，我来到这里。用这个卡交换别的卡，稀有卡交换普卡，其实稀有和普卡是相对应的。对于这个区，这个卡是好卡；对于那个区，那个卡是好卡。就这样，我就集齐了很多卡，然后倒卖，赚了人生的第一桶金。从奇多、三国，还有水浒传，还有那个宠物小精灵，就是那个大大泡泡糖的卡。从整个小学差不多攒了1200多块钱，当时小学2年级的时候，青山区的房子一平是800多块钱，贵一点的时候1000，也就是说当时差不多赚了一平房子的钱，我觉得这点是很厉害的，也就导致了后面的，买铁胆火车侠呀，然后买一些玩具啊，我都有自己的绝对自由权，因为这个钱是我的。好。在初中就没有什么做这些事情，高中也没有做这些事情。好，到了大学，我去体验了一把小时候，我觉得小时候真的对人的一生有很大的影响。小时候我非常喜欢的是麦当劳，不仅仅是喜欢去吃麦当劳，而且我也很喜欢麦当劳的玩具。麦当劳玩具也是唯一我没有进行交易的东西，我觉得它很好，很多我都保留了下来。然后麦当劳里的服务生，我觉得有个特点，就是不论男生女生都非常的。友好，而且非常的专业。其实，当我读大学的时候，我学的是新闻传播系，新闻系，然后读的新闻采编。当时我就觉得，我读这一门课，我就一定要去做与人打交道的工作。当我在初中、高中的时候，我就明白了，其实我觉得这一点是我小时候去换卡片的时候得出来的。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当你在初中、高中的时候，其实你应该有一些明确的点，就是我大概以后要做什么样的一类型的工作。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我身边有些朋友读书读得很好，但是他们并不知道他们真正喜欢的是什么，或者说是我以后要干什么。像我有个朋友，他很喜欢画漫画，他最开始画的也很稀烂，但是他通过努力之后，他就画的比我们班上很多人都好，然后就画的特别好，现在就是漫画家。我说的就是小策军，然后呢，就是在那个时候，我就说我妈没问过你以后要做什么样的工作，我说我一定要去做一个与人打交道的工作。
为什么我觉得要去做与人打交道工作？就是因为我的卡片都是与人打交道的结果。我小时候特别擅长跟小朋友们沟通，哎，你这个卡片能不能给我看一看呢？你的卡片好棒啊！其实，在那个时候，我就懂得寒暄赞美。其实寒暄赞美很重要，包括你跟一个男生，哇，你这个球鞋好棒啊，你球技很不错啊，突然间就拉近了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这一点是我觉得在职场，包括读书都很重要的。我觉得这点不仅仅是情商，就是当我想与人沟通的时候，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要看到别人的优点，然后与他沟通，然后他认可你，你认可他，哎，这就很简单了，并不是像很多人说的，哎，你是个男生，我是个男生，我给你一根烟就拉近距离，烟也只是说我们有共同的这个习惯，你习惯抽烟，我也习惯抽烟，但是我不抽烟，我也不带烟，那我怎么去跟喜欢抽烟的人拉近距离呢？我可以跟他谈别的呀，对吧？哇，你长得好帅，由衷的夸一下他，帅在哪里？你的发型，你的衣品，对吧？好，就这样子，就这样子，我觉得与人打交道是我很擅长的，因为很小的时候集卡片，我就具备了这种能力，然后我也很懂得议价的能力，就是，哎，这个卡片我都有了，如果你很想要的话，我可以卖给你，以什么样的方式卖给，以什么样交换的方式卖给你。所以当时我说我一定要去麦当劳体验一下，为什么？因为读大学的时候，我觉得是一个试错的时候，成本最低的时候，而且也是最应该在那个时候去试错。所以在大学一年级的时候，应该是一年级啊，一年级学的驾照吧。然后大学一年级下学期，然后就去麦当劳打工，在麦当劳打工，参加了麦当劳麦之声的唱歌比赛，得了湖北省的冠军，我就不唱了啊。然后那个，大学里头很重要的就是，如果有空一定要把驾照考了。然后就在麦当劳实习的这个，在麦当劳上班的这个过程中，我明白了一点，就是也是教会了我很多的，就是我现在都记得，我进麦当劳里头，麦当劳员工手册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也是我最吸引我的一点，就是如果你在麦当劳上班的时候遇到了歹徒抢劫，你应该怎么处理？麦当劳员工手册是这样写的：把钱给他，保住性命。那我当时我就觉得心里很暖，为什么？其实我当时想的是这家公司非常有人性化。把员工的生命摆在第一，其实后面我才发现，这样是为了，这一点也是很重要的。还有一点就是，公司可以少赔一条人命，这也是确实是以人为本。其实后来我们也才发现，你的这个麦当劳的这就是说今天的营业额也好，或者能有多少钱呢？跟人命比起来，对吧？所以我觉得这点是，首先是让我感觉到了一个世界500强企业对于员工的管理，对于情商的一种表达。其实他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上说啊，就是保命，因为我赔你的命会花更多的钱。但是这样子就会让人感觉这家公司的情商很低，让人觉得不温暖。所以当我第一次进去的时候，听到这样的一个员工手册，我就觉得很舒服。然后麦当劳也是我自己进去之后，确实觉得是整个餐饮里头非常干净的一个地方。这是我在里头工作了一年多得出的发自肺腑的，因为麦当劳也没有给我打钱啊，就是发自肺腑的是这样觉得，生肉、熟肉等等，手套黑的手套、白手套、蓝手套啊等等等等一系列的很多这些方面，它都有很严格的规矩，你必须这样来，你如果不这样来就不卫生，然后经理就会搅你，虽然他不会罚你的钱，但是他会不停的说，哎，不优秀了啊。哎，你这样很优秀啊！他为什么会这样？他就是要去强化你，让你知道什么样的是 OK 的，什么是不 OK 的。OK，这就是在麦当劳打工的这段阶段，让我学会了第一规矩，第二管理，第三怎样与人去打交道，第四如何应对挫败感，还有一点，在职场里面如何调剂自己的情绪也非常的重要。其中有一件事情我也记得很清楚，当时我有一个副经理，就是说，就是相当于上级吧，受了委屈，他是哭着进了冰库，冰库就是那个冻，就放鸡翅的那个地方，就相当于是放可乐的冷藏，还有一个是冻库，冻库，冻肉的地方，就是更冷的地方，
他把自己关到洞窟里面去，就不是反锁啊，就是自己进去，然后狂哭，疯狂的发泄情绪，乱叫，因为洞窟里头是比较隔音的，而且里头又很冷，他真的就冷静了下来，然后出来的时候把眼泪一擦，面带微笑，继续出去服务，跟他哭着进来时候的他，就是说在他去面对客户的他是没有任何改变的，他就是通过进去嘶吼叫哭冷静了下来，然后调整好，擦干眼泪，抹好口红，继续出去。当时我会觉得这个人牛逼，其实那个时候我才明白，这就是成人的崩溃都是要躲着去崩溃，不能让顾客知道的，也不能影响到同事。所以当时我的一个感觉就是，他都能这样调剂他的情绪，那我以后有情绪我怎么去调剂。在麦当劳里头这一点着重说一下吧，在麦当劳里头我就是被最不理解的时候，就是被一个神经病扯着这个领带一直扯出去，我都没有对他发火。以前我读大一的时候，你知道的，血气方刚的性格，说不过我，打不过我，你知道吧，没有什么敌手。但是我当时想的，我穿的是麦当劳的制服，我现在是麦当劳的一员，你把我扯出去可以，我会微笑，然后我会继续回，然后我把他安排好了之后我再回去工作，就是要忍。所以那一次我也是跟我的太太，包括跟美慈也是说，就是说长大了之后我觉得这种打工这种兼职是非常有必要的。就是现在的很多人，年轻人就很玻璃心，哎呀一下子怎么样就不怎么样了。其实到我现在干的这份工作，我就觉得除了生死都是擦伤。好，这就是讲到我的兼职。然后到了大学毕业和实习的那个阶段，就是去的报社和电视台。在报社和电视台在报社和电视台我学到的最重要的东西还不仅仅是就是技术上的，在职场里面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少说多做。我发现了，只要是在职场里话特别多的人，如果你不是领导，就请你把话少一点。因为领导话多是因为他说的都是对的，他说的错的也是对的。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因为他是领导。因为以前我就是拗不过这个弯儿，你知道吗？以前我们总会觉得，哎，这个人很傻逼，这个人很蠢，这个领导二五八万，他能够到领导的位置肯定有他的原因和道理。你还不是领导的时候，请你听他的。如果你觉得你很牛逼，你可以离开这个平台，自己再做一个公司，或者是再办一档节目来证明你的牛逼。很多人离开平台之后什么都没做出来。就像很多人说，我是新闻系毕业的啊，我其实从大学出来之后去了报社电视台实习了一年的时间之后，就去了武钢的一个就是国企当传当那个宣传干事，就是负责写稿，负责做视频做新闻的这么一个岗位，宣传岗位吧。很多人都会说，哎呀不就是编辑吗，作文谁不会写啊，稿子谁不会写啊，很多人连标题一个小时都写不出来。因为有时候我们都写不出来，他凭什么能写出来？当然我说我们也写不出来是菜鸟阶段啊，当我们写稿到了一定量的时候信手拈来啊。然后这就是职场刚才说的少说话多做事。还有一个在国企里面，如果你不幸的工作进了国企，那么请你一定要管好你的嘴巴，因为你不知道你身边的人和他背后的人是谁，所以一定要做那一个客客气气的好人，不要去得罪人，不要去议论别人的是非，听到了也就当没听到，没毛病。国企其实就像皇宫一样，真的，我以前不懂啊，我也没去过，我也没在皇宫生活过，真的就是这样。
你做的一些很小的事情都会有人去传，都会有人去揣测，都会有人去议论，非常非常的难受。所以如果你是那种你是我这种类型的，就是说喜欢自己去做一点什么事情，或者是有自己想法的，我建议你不要去国企，那也会浪费你的时间。我在国企里头，我觉得浪费了我4年的青春，但是唯一我觉得没有浪费的就是我在国企工作的第20几天，我刚准备想辞职不做的时候，遇到了我的妻子赵老师。这是我觉得我这10年，或者说大学，从大学，我还没有10年，我今年30岁，大学是22岁毕业的嘛。我觉得就是这几年来吧，我觉得我人生之中做的最对的事就是娶了赵老师，娶对了一个太太，就决定了你后面的路，你后面的人生妥了，稳了，舒服了。真的，就是大家不要觉得说我在撒狗粮，真的是这样。我娶了一个好的太太，我的人生就改变了，我的人生就有了光，我的生活，我的人被理解，被接纳，我身上的棱角被逐渐的，不是说被磨平，是逐渐的有人懂我的棱角的问题在哪，他帮我把我的缺点进行优化与修改。因为确实这就是缺点，大家不要觉得说我就是不会说话，你不会说话你就是要改。还有句话叫什么，刀子嘴豆腐心，错，刀子嘴就是刀子心。就像两个人吵架啊，不论你是同事也好，还是亲子关系也好，还是情侣关系也好，其实往往一个拥抱或者是一句我错了，对不起，我下次不这样了，我们去吃个饭吧，我请你吃个火锅吧，老婆我错了，这样子远远比上你，哎，你要这么想我也没有办法，要好得多，好得多得多。所以我想表达的是情商真的很重要。这也是原生家庭里，因为我爸爸跟我妈妈有时候也会拌嘴，他们几乎每天都吵架，但是我爸永远都是认怂的那一方。就是我觉得我爸爸的输其实就是一种赢的方法，就是这种输就是赢。就像我跟我的老婆，我跟赵老师有时候讨论一些事情，我以前会跟他争，因为我觉得这个他的观点不对，其实后来我发现错了。其实就在职场里也是一样，有些东西你真的不用去争，没有什么好争的。就像打辩论，我以前是辩论社的，我没有参加过辩论社，我以前打辩论每次都是3辩或者是4辩。我发现了一个问题，你辩论赢了，你永远都很难跟你的对手成为朋友，因为已经伤了他的心了，你知道吗？很少有那种就是天涯觅知音的这种感觉，很少。所以你即使吵架吵赢了，你就输掉了这个朋友。我老婆经常跟我说，哎，虽然你这件事情你觉得你做的妥不妥，我会这么跟她说，我错了，我做的不对，我错了。我你看我在镜头面前都这么自然的说这句话，你说我平时说了多少遍？因为确实我没做对，袜子不能乱丢，写的稿子不能乱放，瓜子壳不能乱吐，这都是我的问题。我在逐渐的改变，改变的时候没有毛病啊。我变成了一个，哎，你看是吧？小树这个人写东西非常有条理，小树这个人习惯很不错，哎，垃圾桶啊桌面上都是干干净净的。因为我以前很邋遢，但是认识我老婆之后，我变得不邋遢。这就是职场里头的，不要总是想着去解释、去狡辩。哎呀，这个事情是谁谁谁没做好。其实你的工作如果需要有一个搭档，就比如说拍一个视频，我是前头一个被拍者，你是拍的摄像，他是照相，他是文案，我们是不是要一起把这个问题解决好，这个视频才会做得好。你不要总认为问题是在于 ABC， 你是 D 你就没有错，你要想想你有没有错。我喜欢打游戏啊，虽然我 DOTA 打得不好啊，我的一个室友很喜欢打 DOTA， 他跟我说了一句 DOTA 里的名言，我也分享给大家，就是你看我已经想不起来这个名言是什么，但是我想着他我就能够想到这句话。他说的就是，如果这盘游戏打得好是因为我的队友打得好，如果这盘游戏打得差输了是因为我菜。
当时他跟我讲这句话的时候对我很震撼，为什么？就是打得好是因为我如果是一个下路，我是一个 AD， 是因为辅助把眼位做得很好，辅助把控制打好了，辅助帮我扛住了伤害，我找到了机会 Q， 找到了机会 A， 找到了机会 W， 找到了机会用治疗把他救活，然后他又帮我致命的控到了他，我一个 R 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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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双杀，但是我的辅助死掉了，但是是他打得好，所以我双杀了。然后下一次面对这个对线，我又双杀又单杀，双杀单杀，我的装备越来越好，在团战的时候一锤定音，然后这个比赛赢了。如果你是个很自我的人，你会觉得哎，是老子 carry， 是老子牛逼，老子输出打得好，老子走位打得不错，其实并不是，是因为你的地图是亮的，你的辅助为了这个草是亮的，把自己卖掉了，不是因为他菜，是因为他把这个地图点亮了，导致了你走过去是绝对不会被人 gank 到的，不会被人伤害到的，因为你的中单打得好，因为你的上单打野，他照顾到了整个战局。其实游戏职场问题很多的问题都是数学问题，你会发现当我们就说这个国企的最喜欢办的活动，当你发现所有的人把灯控制好了，电扇控制好了，音乐控制好了，大家怎么走进来，怎么宣誓，这个字幕怎么换，主持人的话筒的这个话筒的电量是否有备用电池，有没有应急处理方案，如果这个时候停电了，哎，我们有没有 B 计划？我们可以把平时在外头放广场舞的那个音箱拖进来，给领导换上一个麦，这个会议可以继续开始。这些事情都是小事，这些事情都可能不归你一个人管，但是正是因为每一个队友都把每一个队友自己的事情做好，然后再提醒你的队友把他的事情做好，你们这个 family， 你们这个团队才能把这件事情做好。所以有时候不要总是想着我要把锅丢给谁，我是厨师，我要怎么分锅，其实有时候多问一问是不是我做的不够好，那么你在这个团队里你以后就能够承担更多的东西。就像我说的，很多的领导再怎么样也比你强，因为虽然他年纪大了，他可能跟不上这个时代了，他可能有些东西不行了，但是他以前吃过的苦，写过的稿子，办过的这些会议，写过的大字报，办过的这些大大小小的各种会议，他的经验比你多，他只是没有说出来，他看到你很傻逼，但是他没有说，他希望你可以改，他不是希望你继续傻逼，他是希望你可以改，他可以跟身边人，他可以跟部长讲，哎，这个小伙子很不错，哪个地方你可以点拨一下，然后你的部长就会来跟你讲。你如果是个玻璃心，你会怎么想？哇，我做的这么好，你还觉得我做的不好？其实领导只是希望你做的更好。这就是职场我很想说的一点，就是不要太以自己为中心。当你以自己为中心的时候，去想想你自己有没有什么问题，不要觉得老子天下第一，老子不会犯错。这样子你才能够在团队里做好，因为其实现在做什么东西都需要团队。这个就是我在国企里获得最重要的知识。然后我在国企里干了4年，把一些很难搞的事情都搞定了，然后我就辞职出来了。辞职出来之后去做了自媒体，做自媒体写过10万加，写过100万加，标题很重要，时机很重要，所有的10万加，盲目的点击量也好什么的，就是都是通过热点来的，有的人可能一辈子都写不出来，是因为你没有到一个很好的平台。如果你自己就是很好的平台，那么你肯定会写出10万加。好，这就是自媒体的一些方面。然后再就是家庭，顺带的说一下家庭，就是当我要去权衡事业和家庭的时候，其实如果你有孩子或者以后你会有孩子的时候，这一点 我觉得花几分钟分享给你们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孩子从怀孕生下来，从0岁到1岁到2岁到3岁，这3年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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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的3年。你把这3年好好的陪伴着你的孩子成长，即便是你上班，不是说像我一样啊，就是说彻底辞职回来带孩子，就是说有时间陪孩子，陪和不陪就是不一样。
你跟他说的话，在他长大的过程之中都会有所展现，包括你的个性对他的影响，包括你对他的鼓励，包括小朋友可能像是一个铁憨憨的一个憨憨的小猪小狗这样子在爬，在滚，在怎么样，当你鼓励他的时候，他的眼睛里是有光的，当他长大的时候，他也会来鼓励你，爸爸这件事情你做的，你们不要在弹幕面前说哎呀，他可能会说爸爸这件事情你的业绩没有做得很好，不要紧，继续努力，你一定可以做得更好的。其实这个时候你会觉得，这会不会是领导对我的敷衍？其实并不是，是因为他小时候在学习走路、学习跑步的时候，你也是这样在鼓励他。所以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他也会像你鼓励他的时候这样来鼓励你。代课的时候真的是老父亲老泪纵横，真的是这种感觉，就是孩子的长大，我当时在想，我以后要教我的孩子怎样怎样，其实后来发现是孩子在教我怎样怎样，我的太太在教我怎样怎样。其实我觉得人的过程，特别是我是个男的啊，就是说，我觉得一个男生在成长的过程，并不是很多人说的，哎呀，那一夜就成长，并不是，是真的。孩子出生的时候，我觉得每次出生的时候，在病房里，我老婆、我妈、我老新娘、我女儿，然后我看着阳光第一缕照进窗子的时候，那一刻我就知道这一屋子的女的就要靠我了。我现在不仅仅是儿子，我还是父亲、丈夫，我现在有两个妈两个爹。真的不是说一种恐惧，当时是一种希望。就是当你去做一件事情很绝望的时候，你才会觉得痛苦，当你去做一件事情你觉得是有希望的时候，你会看见这个城市万家灯火，你会看见每个人，你会看见万家灯火的时候，你会在想，我这么努力，我这么优秀，我这么不错的一个男生，别人有房我也可以有，别人有很好的家庭我也可以有，别人有很好的工作我也可以有。这不是鸡汤啊，这真的不是鸡汤，就是别人能有的我一定也可以有。所以后面之后呢，就是买房啊，这个就不是工作了，这个就不谈了。然后干了现在这份工作，现在这份工作就是我认为也是我看了很多 UP 主就是分享的，这个里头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服务。其实很多的工作都是服务销售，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进了某安这个公司，保险公司，去做保险的事情。然后我就做着自己的自媒体，做着自己的这个保险的工作，然后一直到了现在。我不想去跟大家分享什么保险的一些东西啊，包括贷款什么，我不想分享这些，我就想告诉大家，在职场里面，第一点，这是我最开始跟大家说的第一点，少说话，多做事。第二点，不要议论别人的是非，因为你听到的内容都只是一个方向的内容，你没有听到一个具体的内容，就算你听到一个具体的内容又怎样，清官难断家务事，跟你没有什么关系。你要做的就是做一个很好的队友，做一个很好的朋友，然后去感染你身边的人。第三点，就是一定要去做你喜欢的事情。就像我从小我就知道我要往哪个方向走，我就喜欢去与人打交道的工作。如果你让我去做科研啊，或者是包括怎么说呢，一些静下来不用怎么去与人沟通的工作，我觉得不适合我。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去选择你喜欢的那条路。如果你很喜欢做饮食，你可以往这个方向去靠，当一个美食家，当一个厨子，当一个这个餐饮方面的运营都可以，就是一定要遵循着自己的内心，这样子你才能够创造出更好的内容，创造出更好的你。一定要做自己喜欢的。然后第四个就是一定要有一颗谦卑的心，然后就是一定要很有一定要很有情商，很会说话，说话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如果你不会说话你就闭嘴，如果你会说话就说到点上，不要说那么多的废话。然后第五点就是当你觉得你的这份工作已经没有办法给你很多的晋升或者是
成长的空间的时候，一定要三思，我是不是要跳出这个舒适圈？就像我本来在国企，其实我可以很舒服在国企里待着，真的，我真的可以很舒服在国企里待着，然后工资也不会特别少，但是我不喜欢这样的环境。其实现在想想，我如果40岁，我在国企里也很舒服呀，但是这不是我要的。那么不是你要的，你就一定要出来。但是有的人说，我就想在国企里过着这样子按部就班的生活，稳定的穷着，那也是 OK 的。因为你在国企里，如果真的想拥有很好的生活，你不去，你就不可能。你懂我意思吧？好，第五点就是跳出舒适圈。就像我们买房子也是一样，我们周老师买房子也赚了很多钱啊，这个就不展开了。就是想表达的一点就是，当你遇到一个问题的时候，你尽量的去选择一个比较难的方法，不是说愚公移山啊，真的，就是说这条路比较好走，这条路不是很好走，你一定要去走那条不是很好走的路，一定会有回报。因为你年轻的时候，你都不去走那条难一点的路，你是准备50岁再走吗？准备60岁再走吗？所以一定要去克服这些问题，才会有创新，才会有新的东西、新的思路、新，就像自媒体、新的媒体啊。所以我最终就是要表达，就是希望大家在职场的时候，我的这些经验也好啊，或者是走过的弯路也好，对你有所帮助。然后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头，不论是自己上班当员工，还是自己当老板，还是怎么样，请记住一点，真的，我也是在跟自己讲，身体真的非常重要，因为这个配件没有备件，备件也非常的贵，没有个180万配不起，所以身体一定要保证好。然后希望大家新的一年，新的气象，能够赚更多的钱，不要沮丧。2019年，很多的产业，很多的公司都很不容易，不详细举例了，很多都很不容易。一定要带着希望进入2020年，因为你想想，当你都很难扛住，但是你又扛住的时候，就是你走出低谷的时候。相信自己，真的不是鸡汤。我也经常在车里，因为业绩不好。车险、保险、贷款做的不够多，工资不够，房贷不够还，在车里哭过，但是哭没有用，哭只能宣泄你的情绪，哭完了还是要去解决你的业绩，解决你要面对的问题，所以哭完了之后带着希望，继续的去做，天道酬勤。然后希望大家2020年越来越好。以上就是我的分享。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不要下次一定了，点个赞。